各位同学，大家好。那今天我们来跟各位同学分享一个实际的案例哈，COVID-19 的一个患者，他阳转阴之后，也就是说他康复之后，然后他的咳嗽的现象一直没有获得改善。那我们现在来看看，他是不是跟我们气管的风寒的过敏是有关系的，好吗？那各位同学，我们大家一起过去，谢谢哦。COVID-19 哈，好，我们来看看哈，COVID-19 它感染之后，它的咳嗽是不是也跟着这个气管的这个风寒是有关系的哈？我们看看。这里敏感吗？来，嘴巴打开咳没有关系哈，不用客气。好，好咳，好，好，这边比较过敏。他这个久咳哈，如果要让他自己好哈，时间可能会拖很久哈，甚至有的可能很难复原哈。那我们要帮助他一下。如果真的很严重的话哈，我们各位同学哈，可能要几次了哈，隔一天再做一次，隔天再做一次。好，来，现在有感觉比较轻松吗？还有那么敏感吗？有哈，好，来等一下哈。好，来这边休息。这个下段也有哈。好，好，好。来旁边深入一点看看哈。一样哈，跟我们久咳的处理方式是一样哈，跟我们咳嗽的处理方式是一样哈。那我们一次如果没有好的话，就几天再做一次，但是记得在这个地方加热哈，咳没有关系哈，咳出来，咳出来，咳出来哈。好，现在还有那么严重吗？还有那么敏感吗？敏感的程度有减缓吗？好，来这边还好。你这个你这个会咳很久，有点严重了。哦，我们要帮助他，赶快把这个风寒散去。来，这边有吗？来，现在这样子喉咙有没有感觉没有那么敏感了？对吗？哦，好，好，一样哈，还是风寒的问题啦哈，还是风寒的问题哈，把这个敏感的东西去除掉。哦，咳尽量咳没有关系，痒就咳，痒就咳，好吗？那回去之后一样哈，在这边加热，在这边加热。好啊，当然啦，有的时候应该是不会说，如果严重一点的话，可能它不会一次就解决啦，可能就隔2天、隔1天再做哈。然后这个喉咙的地方，可能我们在洗澡的时候，莲蓬头的水热一点冲，好吗？哦，一样哈，风寒怕热。好，来。好来，这个现在已经比较表面了哈，侧边的已经磨掉了哈，侧边的已经散掉了哈，现在比较正面。好来，那我们现在看喉结的地方，喉结的地方有残余留吗？
我觉得地方还好。来，再忍耐一下哈。咳没有关系，好，尽量把它咳出来，好，大胆的咳，大胆的咳。好，其实这个我们都在家里可以跟家人互相帮忙啦，吼，大家互相照顾，互相帮忙，这一个很迅速的方式，哈，一个很迅速的方式。好，它这个散掉，好，那一样，它散掉之后。原则上来讲，我们要养护它几次啦，也就是说1-2天之后，我们可能还要再做一次；1-2天之后，可能还要再做一次。那自己要非常的加强这个热，热，看发热灯啊，冲热水啊，多冲一下，热一点，多冲一下，小心烫伤。好，揉完之后去冲，效果是最好的。揉完之后效果最好，揉完之后去冲热水，效果是最好的，好吗？你看很快来很快，一下子它就缓下来了。好，来我们换右手边，右手边也有一点点，左边比较严重，好吗？这个要咳很久那我们用这个方式，辛苦一点啦，但是一般副作用很低啊。几乎没有副作用，可以找清楚一点啦，找清楚一点，有耐心一点好，换角度了现在换这个气管的正前方了正前方这边有一点敏感，好，刚才侧面这边已经不见了刚才侧面这边的敏感已经不见了这边侧面这边的敏感已经不见了。好，来，现在知道这个位置下面这边正前方跟侧面的转角的下沉一点的地方，下段一点的地方，这个位置有点，还有一些啦敏感，哎，没关系再多几下。咳没有关系咳，敏感就咳放心的咳。好，来，现在感觉什么？喉咙有觉得很开吗？呼吸好呼吸吗？好呼吸，顺畅很多，对吗？好。那各位同学那我们这是一个案例了这个是一个 COVID-19 的这个实例。那原则上，我们还是可以借由按摩的方式，帮助我们患者缓解他这个咳嗽的症状，好吗？咳嗽久咳的朋友，久咳不会好的朋友，好吗？都可以用这个方式。当然要养护几天，很快的好吗？这个没有什么副作用，小心就好了，好吗？来，你看，原则上，今天这样子就被我们揉散了，对吗？然后揉散之后，它最主要的感觉就是，整个气管、整个喉咙感觉轻松，没有那种痒痒的感觉，然后呼吸也非常的顺畅，这个当场都会有感啦，好吧？好，那谢谢大家，今天跟大家分享到这边，谢谢大家。